经常有病人问我，为什么他会感冒以后一直咳嗽，咳个不停？其实这个是多方面的原因。当然，感冒本身会让人咳嗽，但是感冒好了以后，为什么还会咳嗽呢？一方面，由于感冒的时候，他的肺啊，我们中医说肺寒，它没有清，所以呢，一有冷空气刺激，它还会继续咳嗽。那么还有一种可能呢，因为感冒以后呢，它导致气管呢、支气管它有炎症。那这些炎症虽然清除了，可是由于这个气管和支气管它受伤以后呢，一有粉尘、灰尘什么刺激呢，它也会产生咳嗽。那么再有呢，就是说啊，有的人因为感冒导致鼻咽部发炎，虽然感冒好了，鼻咽部的炎症没有消除，它总会有一些分泌物往后面去刺激，所以呢，它也会咳嗽。那么再有一个呢，就是说，有的人在鼻腔或鼻咽部，他对一些粉尘啊、花粉啊这一类产生过敏，所以他一运动后啊，或者出去跑步啊，被粉尘或者尘埃啊刺激到了，他也容易产生这个连续性的咳嗽。那么当然了，这个还有一些比如说他有胃酸过多、胃酸反逆上来，刺激到咽喉，也会产生咳嗽。这个呢是从正常的这个情况下来说，在我们中医来说呢，我们中医认为五脏六腑都能够导致咳嗽。比如什么叫五脏六腑皆致咳呢？比如说你肺气虚那么也容易一运动气虚，它也会咳嗽。比如说肝气不顺肝气郁结也发脾气，它也咳嗽。如果大便不通、肠热，那么它也会出现燥热型的这种咳嗽。所以呢，咳嗽的原因很多种，从机械性的一直到我们五脏六腑的，都会导致咳嗽。所以临床医生最重要的不是止咳，而是要找到你咳嗽的真正原因。这就是为什么临床上咳嗽很难治愈的根本原因。大多数医生只是想方设法的止咳，那么很少有医生把这个注意力放在寻找咳嗽的根本原因。所以呢，辨证论治才是治疗咳嗽的最根本的方法。